今一礼拜我就要投票咯，有公民团体是出一本第一届监督政府、监督地方议会的上手哦，提出好歹议员的指标，骂民众讲做伙来监督。淘汰奥议员，淘汰奥议员。地方民代要选啥物人，即马嘛有参考指标。这本第一届监督地方议会就上手，是公民监督国会联盟甲地方监督议会团体出的新册，针对议员列出好歹指标，总共10几项，互民众判断票到底爱投啥物人。因为监督者自己不做好自我的要求，你如何去监督这些县市首长跟行政官员？所以我们觉得民意代表应该是从自身来做起哦。册内底有议员指标，包括bắt到司法案件、酒醉赛车、利益关税等等。好议员指标有公开兼职状况、支持地方议会透明等等的项目。龚道明表示，因甲10几个县市地方团体用铃铛的时间筹备这本册，内底嘛写着监督经验、地方议会应该要做的代志，协助民众辨别政客好歹。它汇集了各个地方议会监督或者是观察团体的经验，来跟全民做分享。所有的公民都可以来扮演监督议会、观察议会的角色。龚道明表示，到合一选举剩无几天，民众嘛通伫龚道明网站线顶看到这本册，嘛希望政治人物知影，所有民众拢有监督用的能力。记者伫亚不离开台北采访报道。